伫咧传统的热热啊，或者是月贴啊顶头，拢有大幅的风景图。不过，即马市面上有出一本插图，顶头也有台湾历史的热热啊，要带大家做伙来听热热，了解台湾的过去。掀开2021年的腊日，历史上的5月29，你敢知影是什么日子？2005年5月29号，蔡瑞月，台湾现代舞之母过身。佮现来到7月31天，乡亲敢犹会记迄天发生什么代？2020年7月30号，李登辉，台湾民主之父过身。一幅的插图画出历史上对台湾发展自由真有贡献的人物和事件。这本号做台湾独立的腊日，唔但有历史，佮有台湾俗语，这拢是主编 Mark 新的创意。你安怎熟悉你的过去？吼，熟悉你的历史，也决定你未来的选择。我是希望独立会使改变过去错误的迄史观，未来伊才会讲。做出正确的选择。和过去2档出版的腊日无同，莫针对新的事件，像不动产、进行证据上新的调查结果，就拢会搁再加入去。莫对作品的用心，一路替伊到企划的 Cosby， 拢看在眼内。莫这段时间，伊的工课拢会当放弃了，专心来准备这本。我对伊的精神感觉真感佩啦。出版社也讲，这本册伫咧市面反应袂歹。应该是台湾这是第一本用腊日的形式做一本书的。其实每一年拢稳定是5000本左右的销售啦。重复购买差不多20%至30%的。每听一张腊日，就通对历史上的一天有新的理解。莫寄望这本日帖，真做开发国家历史基地的药单。未来也拍算伫咧顶头，甲一寡台湾本土意识团体的资讯，含古早时邮票的花草，和这个国家认同的复兴工程，加更较丰富。记者阿敏金张台北报道。